分号角，逐项的乐器，拍鼓、跳舞来学乐伊。所以今仔日我们用弦乐四重奏来学乐上帝。拄好即马是春季，就是迄个春季吼，春天吼。牧师伫几礼拜前又用罗马书第1章20勉励咱，就对上帝美好的创造来认捌伊。所以我们用，阮今日要弹的是迄个维瓦第4季的春天的春。迄条诗歌内底，伊要描述迄个春天到的时阵，花草要复演，赤鸟啊伫遐飞来飞去，公的甲母的伫遐对叫。咱会当听到溪水在流，风微微啊吹，但是忽然间会打乌云，会闪电，落大雨。但是当雨停的时阵，既然有活开的，拢要倒起来学到耶和华。所以这是咱要用这条4季春来学到上帝。